你的肠道有多干净，你的皮肤就会有多干净。这话一点都不假。如果你经常便秘，身体里面留存着很多的垃圾，那么这些有害物质会逐渐被肠道去吸收，导致皮肤颜色暗沉粗糙，毛孔粗大，长斑还长痘痘。不仅如此，经常便秘还会在体内生出内热，经常容易上火口臭，抵抗力也会很差。那如果你尝试了吃香蕉火龙果蜂蜜水，但还是排便困难，今天我要教你做一个1314，打通大肠经，让你排便轻轻松松。1314这里指的是三个经络上的穴位和一个经外奇穴，叫做四凤穴，它们配合在一起，帮你疏通经络，调节肠胃，帮助消化，也帮助排便。我们来找一下它们的位置。首先我们来找到自己手臂上大肠经上的两个穴位，一个叫手三里，一个叫手五里。咱们把手臂弯曲，你可以看到啊，自己的手肘部位有一条肘横纹，在肘横纹的纹头处往上量四横指，这个位置叫做手五里，往下量三横指，这个位置叫做手三里。这两个点是大肠经上两个比较容易堵塞的点，咱们用自己的中指指关节屈起来，你来敲一敲，你会发现啊，它特别的疼痛，这是我们经络堵塞的一种表现。把这两个点先疏通开，让整个大肠经的气血能够恢复正常的运行，对于各种情况的便秘来说，它都非常适用，也都是非常关键的一步，大家记好了。那么左右两条手臂啊，位置是一样的，先找到它们，然后慢慢的您可以去敲打，也可以按揉，把它们疏通开。刚开始疏通的时候会感觉有非常强烈的疼痛感，甚至有人疏通完之后第二天会有青紫色的大包出现，这都是很正常的，大家不用担心。我们坚持疏通，疏通三五次之后呢，这个疼痛感就逐渐减轻，甚至是消失了。打通大肠经之后啊，咱们来增强一下大肠的蠕动。那么在我们的手背上，咱们把手腕这样翘起来，你可以发现手腕上这里是有一条腕横纹的，腕横纹在你的手臂背面的正中线上，咱们往上量，上四横指正中间，你可以摸到这是一个凹陷处，两个骨头的中间骨缝处，凹陷处这个位置叫做支沟。左右两条手臂定位的方法是一样的，找到它，支沟穴对于中老年人常见的气虚型的便秘是特别有效的，就是说您可能排便并不是特别的干，也有便秘，但是就是排便非常的费劲，而且啊，肚子总是胀气，总是频繁打嗝，这都非常适合用支沟穴。那如果您是单纯的排便比较干硬，那也一样可以用得上支沟穴，这样可以让大肠蠕动的力量更好，排便更加的轻松。以上呢就是我们三个在经络上的穴位，两个在大肠经上，一个是在三焦经上，这是13。那14呢指的是我们一个经外奇穴，它叫做四凤穴。四凤穴非常的好找，在我们的手掌面，你的四根手指，食指、中指、无名指和小指，这四根手指大家可以看到啊，第二节指关节这里的横纹处正中间四个点就是四凤穴了，就是四个手指缝的意思。左右两只手都一样，它不在12条正经上面，但是呢它的应用又非常的广泛。四凤穴它对应的刚好是我们人体的中焦，就是咱们人体的脾胃啊，那么对于中焦的机制就有很好的清理作用，消化的好，咱们排便才能排得更快。我们可以用自己的拇指挨个的去掐住四凤穴，轻轻的揉动每一个四凤穴的点啊，都去掐上一到两分钟，那一共有8个点，这就需要很长的时间了。我教大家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如果你的家中有这种刮痧板，我们就把这个刮痧板按压在你的四凤穴上，然后用力的握住它，这样呢同时就能够刺激一只手的四凤穴了，用力的握住它，握上一到两分钟，
那么我们整只手的四缝穴都一块被它给按揉了，另一只手也是。如果你的家里啊没有这种刮痧板，咱们找一个差不多的东西，比如说遥控器，也是一样的。我们把它握在手中，只要能够拿一条边来刺激到四缝穴就可以了。这是一个比较偷懒的取巧的小办法。那大家不想去用力点按的话呢，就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每天清晨在起床之后，在排便之前，我们先来做一遍1314穴位的按揉。这个力度啊，由轻到重，让按压处出现酸麻胀痛的感觉。一般按揉之后15分钟左右，你就会感觉到肠道蠕动有增强，有了变异。有的人呢，可能第一次按揉就没有明显的感觉，但是不要着急，坚持10天为一个周期，让你的肠道慢慢的恢复，气血恢复通畅，慢慢的让你肠道无渣，面如桃花。今年可能很多朋友都觉得身体比往年怕冷，容易生病，精神也比较萎靡，身体乏力，手脚凉湿气重，抵抗力不足，心气不足，斗志不足，胃口也不太好。这其实就是我们这一两年来反复生病，身体阳气被消耗的太多了。阳气的根本是肾阳，那肾阳在什么地方呢？在命门穴之中。命门之火被称为是生命之火，它是身体健康的原动力。今天教你一个锻炼的方法，帮你点燃命门之火，提升一身的阳气。肾阳之火在命门，命门在哪里呢？这是我们的肚脐，跟肚脐正对应的你的后腰的位置，这里就是命门穴了。那么锻炼命门穴，咱们需要找一个道具，就是这样一把有靠背的椅子。今天呢，我带大家来做一个命门椅子操。首先呢，咱们站在距离这个椅子大约跟你的上半身距离等长的一个位置，距离它远一点，用双手扶着椅子的后背，然后双脚打开站立，双脚呢可以分开的稍微宽一些，比你的肩膀距离稍宽一些，弯腰下去，慢慢的弯腰，一直到你的双手的手臂跟你的后背成一条直线，把头慢慢的放在你的两臂中间，好，坚持5到10秒钟，看看你能坚持多久。慢慢的起身放松再来做。肩膀不好的人在练习的时候可能会感觉到两个手臂肩关节这里非常的疼痛，那可能下不去，没有关系的啊，咱们能够做到什么程度就做到什么程度。比如说呢，我们指纹弯到这样，那么咱们就这样坚持5到10秒钟也是很好的。随着你的练习呢，慢慢的这个幅度就能加大了。好，这是我们初级版的命门操。那这个时候呢，你会感觉到你的腰部啊，特别是命门穴这里有一点酸酸胀胀的，然后呢好像有一个小火苗一样在这里点燃，逐渐的你的腰部，你的整个背部都热起来了。那我做了这两下之后呢，站起来就感觉到后背有一股热流了。如果你做这个动作非常的轻松，那我们可以来练习一个进阶版动作。好，还是刚刚的这个距离，刚刚咱们是双脚分开站立，现在呢我们把两脚并拢，双手扶着椅背，弯腰下去，离远一些调整一下。好，之后呢我们把右腿屈膝向后蹬出，尽量的把你的腿抬高一些，然后抬头保持5到10秒钟放松，换另一条腿，屈膝后蹬抬头，屈膝后蹬抬头，双腿交替屈膝。大家不用做得太快啊，慢慢的做。那么这个动作呢是我们间接版的练习，如果你做第一个动作已经非常费力了，就不要着急练习第二个动作。那第二个动作呢，对于我们腰腹的锻炼力度会更强。大家练完之后呢，你整个后背都是热乎乎的。那我做了这么几个动作之后啊，现在后背已经开始出汗了。命门椅子操是一个非常好的点燃我们肾阳锻炼命门穴的一个动作。那大家在家中呢，只要你的家中有空间，有时间，有这么一把椅子就可以练习，不用练得太多，每天的10个为一组，咱们每次呢可以练习30个。你可以在有时间的话呢
早晚各练习一次，没时间的话每天做一次。阳气就是正气，阳气越充足，身体就越强壮。之前跟大家分享过很多种提升阳气的方法，那么大家可以多去尝试，你总能找到适合自己的，做起来最舒服的一种，坚持做身体才会更好。我们生活的环境是没有办法改变的，但是呢，我们可以做一件事，就是守住自己的命门之火，这就像是人体的一个加油站，让肾气源源不断，驱散身体的内寒，让你有能力去对抗这个寒冷的冬天。好啦，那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大家。